如果你的咳嗽变了样，那就要小心了，可能是肺癌。一说到肺癌的症状，多数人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咳嗽，而咳嗽呢，也确实是肺癌最常见的症状，但可不是一咳嗽就一定是肺癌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肿瘤科医生徐伟，今天来和大家分享一下与普通的咳嗽相比，肺癌的咳嗽它有什么特点。首先，持续性的、阵发性的、刺激性干咳，常常会有一种咳不干净的感觉。同时呢，可能会伴有少量的痰，或者是白色的泡沫痰。如果合并了感染，那可能会是黄色的脓痰。如果咳嗽痰中带血，那更要引起我们的重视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咳嗽久治不愈。如果咳嗽长时间的不见好转，千言不愈，治疗后咳嗽仍然超过2周以上，那我们也要特别的重视。再有的就是一些不明原因的咳嗽，既不是感冒，